在大兴安岭的森林里，在这条激流河旁，在这个冬日的清晨，阳光温柔地洒在这片大地上。昨夜那翩翩起舞的雪花，鹅毛大雪，你看，也改变了这里的颜色。在草原的尽头，连接着这片森林，这里是呼伦贝尔，这里叫满归，一个让我一直驻足不前的地方。地方不大，夜色却很美，它小到只有一条街。晚上10点以后，全镇统一熄灯，宁静的世界里也就只剩下了拱桥。那站了一个雕像。通往满归镇的道路只有一条，从地理上看，这里就是一个死胡同。一条年久失修的根满公路横穿了整片森林，这条路也被称为生命之路。从根河到满归全长186公里，在冬季路况如果没有特殊情况，6到8小时就可以到达。中国有2条路最难走，一条叫病叉叉，一条叫根满公路，但据说明年就会大修这条路。满归镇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地方呢？这个地方隶属于呼伦贝尔盟，它的上级行政单位是根河市，是一个藏在大兴安岭深处的小镇。它的另外一个名字可能更有名气，叫红豆小镇。这里被大兴安岭的森林所包围，三面环山，一条大河在镇子上转了一个圈，河水灌溉着这片森林，郁郁葱葱的林带，一改往日翠绿的装束，也换成了洁白的银装素裹。高高的树枝就像一把把利剑，直歘一笑，它们纹丝不动地挺立在那儿，高傲地接受着风雪的洗涤。树叶上缀着白雪，就像朵朵含苞待放的白梅花。和所有邻居小镇一样，这里也在进行一次人口的迁徙。从小镇建立之初到现在，大约还有1/3的人坚守在这里。目前满归镇户籍人口约14000人，大多数都是林场的职工。这里不生产农作物，他们没有农田，所有的生活物资全靠铁路的运输。就算本地人想吃口大白菜，那也是从外面拉过来的。这里地处根河市的北部，大兴安岭的西坡与黑龙江省的漠河接壤，气候寒冷，每年的积雪期达160天，年平均气温零下5.8度，极端最低气温属零下52度，气温高于10度，大约为1400个小时。现在镜头切回来，我带大家看一下满归镇啊，这个是他们的标志性建筑。你到了满归，你会看到一个像塔一样的东西啊。晚上6点钟它会开灯，非常的漂亮。就这个，这里的冬天很冷，镇上有2家澡堂子，这个已经倒闭了，前面还有一个森林大澡堂，唯一一个营业的，全镇人都在那儿洗澡。镇上有宾馆，细数了一下，大概7、8家吧。我住在这一间，80块钱一天，可爱的花花。这里是平房区，对面那些楼是供暖的，这些漂亮的木房子全都要自己去烧柴火取暖。好
漂亮了。这个房顶是铁皮做的，防止雪下的大的时候把这个给压塌了。这些梁都是木头的，包括这些门板，这都是木头。这就是进入人家的小院了，很干净，很敞亮，全都是木地板。下完雪之后，小院可漂亮了。现在已经很少人住这样了，因为它不供暖，冬天实在是太寒冷了。摩托车，我也喜欢摩托车，可是我害怕，不敢骑。小柴房堆着真好看。他们管这个木柴叫绊子，你看，就是劈成一半一半，叫绊子，用来烧屋子里取暖。你不要看这个这么多，每天都要烧掉好多好多。屋里面，都20多度呢。大白菜，这是东北人过冬的食物。这个东西冻着也好吃，不怕冻。这里是统一建的满归镇的平房区，看那一排排的房子了吧？以前都是林场职工宿舍，以前是没有楼的，因为在这里你如果不供暖，楼上又没法烧火的话，会很冷。现在镇上也供暖了，所以就有了楼房了。这里的房子很便宜的，像这一间小房子，才2-3万块钱，有的几千块钱，就是像这样的砖砌的才2-3万块钱。买些面条，中午回去下面条。这是10块03毛，10块钱，13一个。哦。我都便宜了，咱买板栗便宜，板栗便宜了，咱买橘子现卖橘子10块钱4斤，橘子10块钱4斤了。板栗便宜，板栗便宜了，咱买。逛了一圈，我买了2个面条，还有他包的那个馄饨。今天中午回去的午餐。这条街就算是走到头了，总共大概有400-500米的长度吧。在这里，你就是买一些生活物资，你需要的什么的。这就是满归了。好了，回去了。今天我要撤退离开满归镇，我决定明年再来。